tccm.ca。那么今天呢，我们要就 être 这个动词啊深挖一下，看一下 être 除了说在介绍东西的时候可以使用，还有哪一些情况下可以使用。我们先来读一下这个句子哈。C'est Julie. Elle est étudiante. Elle est à Montréal. Elle est jolie. 那么这4个句子哈，我们分别用了这个 être 不同的一些用法啊，我们一一的去看过来哈。首先第一句 C'est Julie， 这是 Julie， 这个上一个视频我们讲过了哈，这是的意思。说老师，这个 Julie 是一个人，你也可以用 ce 吗？实际上是可以的哈。这个 ce 的用法，跟 être 一起使用，它的能够修饰的东西是非常多的哈，也是口语中经常会用到的一个形式。C'est ça, c'est une banane, c'est Julie, c'est mon professeur 哈，这是我的老师，这是 Julie， 这是一个苹果哈。基本上呢可以去修饰所有的物种哈，所以说大家放心大胆的可以去使用。那么我在介绍一个朋友的时候，我就可以说 Alors c'est Julie。那么在第二次出现的时候呢，我就没有必要老是说 Julie ou c'est， 就不是特别好了。那么我第二次出现的时候，我知道我指的是这个人，我就可以直接选用 il 或者是 elle 了哈。Alors 我可以说 Elle est étudiante， 她是一个学生。Elle est étudiante。Elle est étudiante， étudiante 是学生的意思哈。那么有的同学会问说，老师，你上节课不是刚刚讲过说法语中所有的名词基本上都是要在前面加一个小词的吗？比如说 une étudiante， 我可不可以这样说呢？在这里呢其实是一个例外，为什么呢？我们有规定说职业前面的这个冠词是可以省略掉的。那么在这里啊 Elle est étudiante 可以把它考虑成为一种职业状态啊 Elle est étudiante， 所以前面就没有添加任何的冠词了。这2个句子是我们上节课有学过的哈，这个用的是 être， 后面可以加一些名词哈 C'est une banane， C'est Julie， C'est mon professeur， 后面都是加名词的，大家感觉到了没有啊？这是 être 的一种用法哈。那我们再看下面这句哈 Elle est à Montréal， 这句话也蛮有意思哈。这个啊，你如果想要翻译的话，可以翻译成在的意思哈。它是一个介词，介词通常呢是形容一个状态的哈。那比如说在这里啊 Montréal， 我形容的是一个地点的一个状态哈，做的是一个状语 Elle est à Montréal。所以这里带出来的 être 的另外一个新的用法就是 être 可以后面加一个状态，晓得吧？ Elle est à Montréal， 而且这个状态呢在这里是由介词跟名词引导的啊。下一次我们如果有其他的介词，学到其他的介词，我们也可以直接把它们放在 être 的后面来表示处于这样的一种状态啊。Elle est à Montréal， 她在蒙特利尔。要知道的是呢，我们很多城市哈，说在这个城市，在那个城市，我们都是要用介词啊，而且是直接使用啊。比如说我在北京啊，你就可以说 Je suis à Pékin 啊。我在上海，你可以说 Je suis à Shanghai。我在多伦多，你可以说 Je suis à Toronto。那么这些城市的名字之前是没有任何的小词的啊，这也是一个需要注意的地方。好，最后一句话我们说 Elle est jolie， Elle est jolie。 jolie 的意思呢是漂亮的，是一个形容词啊。我们中文要知道说这女孩真漂亮，它中间是女孩跟这个漂亮中间是没有什么连接的哈，这女孩漂亮哈。但法语中就不一样，我们说 Elle est jolie， 每一次你有一个形容词要用，但是呢你这个句子里面没有任何动词的时候，你要注意了哈，你必须要给它添加一个动词，这个动词在这里呢就是 être， 你可以用 Elle est jolie， 晓得吧？所以说做一下总结呢，我们的 être 的作用是非常的广泛，非常的大啊。那么首先它可以添加名词 C'est Julie， Elle est étudiante，
它可以往后添加形容词 Elle est jolie, elle est belle， 它很漂亮啊。当然呢，它还可以添加介词加名词引导的状态啊，状语，比如说 Elle est à Montréal, elle est à Shanghai， ça va？ 这就是我们 être 的一些用法了。